嗨，大家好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拍影片了，对不对？今天发生了个悲剧。如果你们看到我们这个是水上车卷，我猜大家应该也知道，这是我的台语，这个是我的那个安亲班考试。你们一定会在怀疑，为什么这张破破烂烂，而这张这么完整无缺？是因为我用蓝笔画错的地方是我不小心拿去洗衣机洗的台语，我用胶带粘过了，变成这样子，考66分，对不对？这张是完好无缺的横面的水塘圈子。这两个比起来，是不是差很多？早像被老鼠啃过一样。这超滑润的。然后跟大家宣告一下，因为最近有比较刻意的事，所以会比较不会拍影片啦，也可以这么说。那我也没什么事要跟大家说了。那么今天这影片就先拍到这边吧，也拍了大约2分钟吧。那么如果意见的话，在下方留言。记得还要继续追踪我，我不会放弃我的录影的。拜拜。